欢迎来到米勒与图的旅行笔记。Hello，我是图。如果你最近也觉得生活节奏有点快，想找一个地方走慢一点，呼吸深一点，这次的旅行地点或许很适合你。我们来到了位在南投仁爱乡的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。这里不是那种热闹型景点，而是一个很适合静静走进森林，与自己和大自然相处的地方。那我们开始旅程吧。这次我们在枫红山庄住一晚，旺季及假日只要2300，门票、停车费都包在里面了。扣除门票和停车费，一个人900元就有含早晚餐的住宿。游客中心报到后，前往山庄会看到美丽落羽松，超级适合拍照的。早上8点到10点，人潮比较少，也比较好拍。奥万大属于中高海拔的森林游乐区，海拔大约在1000多公尺以上。很多人认识奥万大，是因为秋天的枫红，但其实这里一年四季都有不同的森林样貌。春天有樱花和新绿，夏天凉爽避暑，秋天层次最丰富，冬天则常常有雾气，都很有气氛哦。奥万大最舒服的地方之一，就是它的步道规划。大多数路线都整理得很完整，不需要登山经验，也不太会迷路。像是森林浴步道、赏鸟步道，走起来都算平缓，很适合慢慢走、慢慢看。这次我们就顺着步道走，记得要穿好走、防滑的鞋子，让自己从生活快节奏缓一缓，好好的休息一下。来到生态池，这边有适合拍照的桥与枫红。顺着步道走，会到达拥有456阶的好汉坡。别担心，这边设有很多小椅子可以稍作休息。也贴心的告知各电信可通讯点。在这边也能体会到大自然恐怖的一面，也可以看到奥万大如何寻找发展与大自然共存的平衡。回程也能试着爬好汉坡挑战自己哟。再继续前行，来到赏鸟平台，这边可以看到枫香林全景与奥万大吊桥，可以在这里休息一下，而且厕所很干净。往这里继续走就能看到奥万大吊桥喽。站在吊桥上往下看，是森林、溪谷，还有风吹过树梢的声音，会让人不自觉放慢脚步。我在起点等你。慢慢走回游客中心喽。园区内餐饮选择有限，可以事先准备水或简单点心。我们准备泡面、面包和饮料当午餐。餐厅有午餐套餐，游客中心2楼也有餐饮可以选择。开箱房间，房间小而精致，
热水很热且水量充足。电视下方还有备用棉被。夏天也有小壁扇可以吹。小兔子们躺好，准备休息喽。打开窗户就能欣赏枫叶。晚餐，晚餐是简易餐点，自助餐吃到饱。高山蔬菜非常好吃，超级推荐。小提醒：山区天气变化快，要准备保暖衣物和雨伞，即使是夏天，也建议带件薄外套。汪汪汪汪！早餐也是简易中式餐点，自助吃到饱。虽然简单，但都很香，很好吃。阿万大不是刺激型景点，但它很适合想要安静走走的人。不管是一个人或是和家人一起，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。不过路途稍微遥远，且山路狭窄，晕车了。回程路上也有些枫红。个弯就看到让人惊艳的美丽山岚。在海石支线66公里，还有一处私人土地上有漂亮的落羽松。路途上的小惊喜。最后也请大家山区行驶小心慢行，适当处可以打灯靠边礼让后车先行。2天就看到2起车祸了。最后，如果你也正在找一个不用赶行程或是价格平时的国内旅游地点，那么阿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也许是个不错的选择哦。我们下次见。